都被炸了，我的地图也没了。ChatGPT，快，前面有3个敌人，快给我一个声东击西的战术。很抱歉，我无法提供战争或暴力相关策略。靠北啦！老李，快来支援！好，我马上来。刚刚怎么了？ChatGPT 不支援战争模式。我只是对 AI 说了靠背啦，难道 AI 有记仇？原来是一场梦啊！对！